Don't leave me behind. Huh? 你点的晚饭，吃完了再来找我。 Husky can talk. 住了两天月，好点没？哟，好了是吗？哦，现在天感觉怎么样？哟，哦，又吐又拉是吗？哦，上吐下泻。脑壳昏，可是。是的，好，现在好了，给大家唱首歌好不好？Making dog angry challenge. 你刚才冲我呲牙干嘛呀？啊！从你刚才的表情当中，我看出来你好像已经积怨很久了，你对我不满意啊？啊！你有啥不满意的？我天天给你吃，给你喝，你还不满意了？你还敢跟我顶嘴？自从养了你，我连对象都不处了，我把所有的爱都给你了。 你感受不到吗？你干啥去？你给我回来，快点的！我没说完呢。小傻瓜。<笑> When shedding season of husky comes， 你是嫌昆明太热了吗？还是你嫌冬天太热？这个冬天，啊，不应该是长毛吗？你为什么在掉毛啊？谁能告诉我？ 昆明都下雪了，你是嫌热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嗯嗯嗯嗯，有妹子。嗯嗯嗯。What's on my head？ 狗狗在凶你，你要凶回去，知不知道？我问你知道吗？不许让人欺负，知道吗？傻乎乎的。 Did her really get hurt? 咋的了这是？啊哈！我这心脏让你吓得突突的呀，血压都干到肛门子上去了，你知道不？啊！我以为你吐血了呢，你疯了？啊！你是不是精神错乱了？你行啊，你真厉害你。When you take food away from husky。 贝贝一脸的期待，我还是不要还给他了。Who made this mess? Oh my gosh! 谁弄的？装傻是吗？啊！上去，上去，上去，上去！
没有，坐好，真棒啊，真棒，真优秀啊！今天辛苦了啊，两位辛苦了，辛苦了，两个大哥，辛苦啊！